四川彭州的一个灾难事件，让人很痛心。就是很多游客在山谷里面戏水纳凉，然后洪水来了，很多人没有及时听取工作人员的劝告，工作人员发出警告之后，依然不慌不忙，依然不以为然，有的在继续打牌，有的在继续戏水，以至于一些人失去了最佳的逃生机会，最后水流冲下来，有些人没有及时得到逃生的机会。为什么这个警告发出了之后，很多人不以为然呢？这是我们今天现实生活中的一个特别真实的状况，就是第一，规则的失效性，规则已经失去了它的公共效能。在中国的现实环境中，规则的制定、规则的执行，经常不再严肃了，有时候甚至变成了一个笑话。就这些年的专家，包括一些很正式、很严肃的大会上，有一些公务人员、专家，甚至是权威机构，会提出一些极其荒谬的这种谏言，就像生三胎，现在鼓励农民放弃这个宅基地到城里买房，包括前两天我们说的廊坊取消限购政策这些建议和意见的提出，让人觉得本身就是一个笑话，仿佛不知道现实中的真问题是什么，并没有站在真正为大家解决问题的立场上去谏言。所以这些规则的提出就具有荒谬性就使人不再关注和尊重这些规则的提出。另外一个就是规则的执行，我们能看到一些钓鱼执法，还有一些违背法律、违背道德的一些规则的执行。就这些状况呢，也是使得大家这个规则执行的行动的时候，受到了很多的漠视、反对，甚至是抵抗。话说回来，彭州这个事件中，在这么样一个像网红打卡地的一个地方我们能看到很多景区是高收费，就以敛财为目标的一个高收费，恶化的一个旅游景点的体验感，价格高质量差，人挤人，所以呢，大家就会在民间会选择一些没有收费的自己去找一些野生地带进行旅游或者是休闲活动。那导致的一个结果就是对这些地形的这种安全性风险性是缺乏认知的。可能当地的一些人会有所警告，但是在这样一个失信的环境中谁的话可以听，谁可以信任，这已经是一个特别严重的问题这是一个信息的陷阱，信息的黑洞，就是一个陌生人说出来的话，我们是不相信的。同样呢，这两天也看到一个视频，就是一家人吧，反正有2-3辆车在草原上旅行，然后这些人呢跑到草地上照相，被当地的蒙古族的那个老百姓还是比较有礼貌的提示不要践踏草地。但是呢，这些人听到这样劝告了以后呢，一下就给炸了就恶言恶语的攻击蒙古族牧场主。那我也能理解就今天我们这个事儿明显是这家人很过分，但是其实呢，他们的情绪从哪里来？为什么在人家比较客气的情况下突然就是生这么大的气，然后恶言恶语的相攻击？其实他也是这种
言论环境人际关系恶化的一个受害者。就是我不知道你是谁，然后你说的话，我对事情有一个理解，我对规则已经有一个理解现在不管是公式的还是潜规则的，还不成文的规则，大家心里面都有一个规则，但同时呢，这个规则也都是混乱的，就哪些地方我可以去，哪些地方我不可以去大家都在以自己设想的预设的这么一个规则来行事，也觉得自己的行事方式还是比较稳妥的。但是呢，这样一种都在暗处的规则，如果发生了这个抵触冲突，它就会产生受伤害受攻击的这样一个心理。就是这家人呢会觉得你这个地方又没有警告牌明示这里面不让进，另外呢这地方又没有栅栏我把车停在路边，走到一个草坪里面，我热爱大自然热爱这个美好的景象，甚至没有发生这些问题的时候，我还是歌颂内蒙古草原的这样一种生活。但是呢，有人来提示我的时候，我会感觉，哎，这跟我理解的这规则不一样这跟我理解的规则不一样，觉得不是我不了解规则，而是我在遭受攻击。我对一个在失信的整体的环境里，别人说出来的和我不一致的话、不一致的观点，我第一个反应是守护，是防卫，是防卫机制就感觉你在侵犯我。其实我也我按我心目中的道德和规则在行事。另外一个层面就觉得就预设陌生人是坏人，会预设陌生人是坏人，除非他释放比较明显的善意，所以就产生了这么一种本来是在草原上开心玩耍，最后导致的这个变成了一家恶人责备这一家的人居多。但实际上我们知道，就今天在街道上，在城里，在各个角落里面发生这样口角，最后非常冲动控制不了自己情绪的人是特别多的这样一个吵架在中国太常见了是我们对这个公认的规则已经失效，但我们每个人心目中的规则和别人的规则碰撞起来的话，就容易产生这种问题，这是规则的不一致产生的。所以我们每个人的现实感是害怕受伤害、防卫和攻击。在这个彭州的事件中，大家也是存在这样的一个问题，就是为什么这些工作人员或者是当地人发出的警告没有效果，是因为他们会理解到并不是你真心关心我，而是想驱赶我或者要收费或者是行使这些不适当的权利只是吓唬我而已。那这个是今天非常严重的一个社会问题失信互相之间的这种防卫以至于攻击会造成一个痛苦，会造成一个痛苦的生活状态，整体都生活在一个痛苦和陷阱也许并不是恶人，但是就变成了恶人的样子也许本不该受伤害，但是呢一步之差就变成了一个灾难的牺牲品。